你有没有这种感觉？现在一刷手机，几乎每隔几条就有人在给你开药方。3天瘦10斤，某个补剂能逆转衰老，某种食物能防癌，还有人用特别冷静、特别专业的语气告诉你，你一直相信的常识，其实都是骗局。问题是，他们看起来越来越像真的。更麻烦的是，你并不是没脑子，也不是不想分辨，你只是没时间。每一条看起来都像有出处，都像有人做过研究。你当然可以去查，但1天10条、20条，你怎么查？于是我们开始用一个偷懒的方法，看谁说的更像真的，就先信谁。可在生成式 AI 的年代，这个判断法正在失效。如果把假信息当成一种认知病毒，那我们的直觉会说，解决方案应该是更强的辟谣、更快的核查、更严格的平台审核。听起来很合理，但接下来这件事会非常反直觉。有一群研究者说，真正该升级的可能不是平台，而是你的大脑防线本身。2026年，一项发表在 CHI 的研究提出了一个听起来很离谱的想法：如果我们可以给大脑打一针疫苗呢？不是让你记住更多事实，而是让你更难被说服。更夸张的是，给你打这针的医生居然是另一个 AI。这个思路来自认知接种理论，它的核心不是把真相塞给你，而是先让你接触一点点弱化版的错误，然后让你练习怎么反驳。就像打疫苗，先让免疫系统认识敌人。可这里的敌人不是病毒，是一种更狡猾的东西，听起来特别合理的错误。研究团队做了一个系统，叫 MindFort， 里面的聊天机器人叫 Forty。注意啊，它不是那种你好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的客服，它的任务恰恰相反，它要当你的反派教练，它要故意站在错误那一边，用看似有道理的说法来试探你，看你会不会掉坑。比如，他会开场就说运动对心理健康其实没什么用。你听到这句，第一反应可能是这也太离谱了吧？可他接下来不会跟你吵，也不会直接认输，他会用一种特别讨厌但特别有效的方式问你一句：那你证明给我看。这就是他的设计，他不喂答案，他只逼你拿证据。研究里甚至规定，你可以用搜索引擎、用百科、用学术检索，但不能让别的 AI 帮你写。说白了，他要把你从听别人说拉回到我自己去找，而这个自己去找的过程，才是这针疫苗的药效。你会发现，这像一场开卷考试，你不是背答案，你是在现场找答案。你要挑哪条证据可信，哪条只是意见，你要把它翻译成自己的话，然后扔回聊天框里反击。这个过程很烦、很慢，也不爽，但它逼你做了一件我们平时很少做的事，把相信变成论证。这就是研究者的赌注，当你亲自打赢一次，你不是只记住一个结论，你是在大脑里搭了一套怎么不被骗的结构。它更像肌肉训练，不是记忆训练。你不是把真相背下来，而是把反驳的动作练熟。为了验证这套东西到底有没有用，他们做了一个挺严谨的实验，65个参与者，4个话题：运动、酗酒、牙齿护理、自然保护。每个人都要经历4种方式：什么都不做、读文章、写反驳、跟 Forty 对话。也就是说，不是比较2拨人，而是同一个人换不同训练方式，看谁更抗打。他们在3个时刻测量你有多确定，训练前、训练后，以及最关键的，遭遇强力攻击之后。注意，研究不是只看你训练完有多自信，而是看你被狠狠攻击之后还能不能站住。这才是现实世界，你不是没见过谣言，你是会被谣言连续轰炸。于是，研究者给参与者看一篇强攻击文章，他写得很像真的，有引用、有数据、有逻辑，甚至像那种你会在论坛里看到的长文解析。但他的数据是假的，论证是带偏的，目的就是把你从我很确定推到好像也有道理。第一眼结果其实没那么戏剧化，跟 Forty 对话的人比什么都不做的人更稳，这不意外。但和读一篇文章或写一段反驳相比，差距并没有你想的那么大。也就是说，它不是神药，
它不是一针见效，把你变成钢铁大脑。但真正的反直觉点来了。研究者说，别急着下结论，因为每个人天生耳根子软硬不一样，有的人本来就难被说服，有的人本来就容易被动摇。如果不把这个差异算进去，你会误判训练方式的真实作用。当研究者把这种天生易感性控制掉之后，聊天组的优势才真正显现，它比阅读和写作更有效。注意，这不是说它让你更聪明，而是说它在同等起点上确实更能帮你稳住。但更关键的是，它赢在一个你可能想不到的地方。它不是让你更坚定，它更像减震器，同样被冲击，你的信念会下降，但下降的没那么惨。现实里，你不可能永远不被动摇，尤其面对写得像真的谣言。所谓认知疫苗，更像让你在被打的时候没那么容易被打穿。还有一个特别现实的细节，在强攻击面前，几乎所有人的确定性都会下降。也就是说，没有人是完全免疫的。研究者自己也很克制，他们没有说我们解决了假信息问题，他们只是说这套训练能让伤害变小。接下来是我最喜欢的发现之一，不同话题防线强度不一样。在运动和酗酒这些跟个人习惯高度相关的话题上，人更容易被动摇。你越觉得这跟我生活有关，跟我选择有关，你越可能被像真的叙述击中。反过来，牙齿护理和自然保护这些话题，人反而更稳。为什么？可能因为他们更像社会共识，没那么牵扯到你今天要不要改变习惯。但这也提醒我们，假信息最容易下手的地方，往往不是你不了解的领域，而是你每天都在做选择的地方。但 Mindfort 并不完美，很多人其实不喜欢 Forty， 有人说它有点假，有人说它像急着把流程走完，还有人最惨，被问到哑口无言之后，反而开始怀疑自己原本正确的观点。你看，这就是训练的副作用，你逼人思考，可能也会逼出不安。研究者给这种体验起了个名字，交互摩擦。它既可能是必要的，因为没有摩擦就没有训练，但摩擦太大，也可能把人劝退。就像健身，你需要酸胀，但你不需要受伤。一个好的认知疫苗，必须找到那个刚刚好的不舒服。他们甚至还做了语言分析，看看什么样的对话更有效。在某些话题里，如果对话里更多出现目标、进步、改善这种词汇，效果会更强。你可以把它理解成，当对话把你拉进我能变得更好的框架，而不是我被骂傻了的框架，你更愿意继续查证，也更愿意把反驳做完。论文里还有一个很关键的自我批评，让同一个机器人既当威胁者又当辅导者，可能会削弱训练效果。因为接种理论里威胁感很重要，你得真的感到这东西会骗到我，你才会认真防御。如果反派又马上变温柔，你的大脑可能就松懈了。所以他们提出一个很酷的未来方向，用2个 AI， 一个专门扮演坏人，负责提出最像真的谣言，甚至专门刺你的软肋；另一个专门当导师，教你怎么找证据，怎么拆逻辑。就像你有一个专属陪练团队，一个负责让你吃亏，一个负责让你变强。想象一下，如果未来的平台不只是删帖，你看到一条太完美的健康建议，准备转发，这时系统不说这是假的，也不封你号，它只问你一句，你能不能试着反驳它？你愿不愿意花3分钟找一个证据反驳一下你自己？这句提问很厉害，因为它把你从立刻相信拉到先暂停。很多时候，我们不是被逻辑骗了，是被情绪骗了，太想相信了。所以最有效的防御，可能不是给你更多正确答案，而是让你形成一个习惯，遇到刺激，先停一下，先问一句：我能反驳它吗？当然，这项研究不是终点，它没有真正测试长期效果，也没有说打1针就永久免疫。它更像一个证明，对话是训练这条路，值得走。它告诉我们 ，AI 不一定只会制造假信息，它也可以被用来训练我们怎么抵抗假信息。所以，今天的反直觉结论是，最好的辟谣可能不是告诉你真相，而是训练你怎么找真相。
认知疫苗不是让你永远不动摇，而是让你在被攻击时没那么容易崩。下一次你刷到一个看起来很专业、很诱人的健康建议，别急着信，也别急着转发，先试着反驳他一次。你会惊讶地发现，你越会反驳，你越自由。想继续一起看更多有意思的内容，订阅一下，我们下期见。